斯巴鲁作为第一个把全十四驱带到赛场上的汽车品牌，一直是世界汽车拉力锦标赛中的王者。在成功推出森林人系列之后，最新推出的这一款旗舰车型傲虎，不仅使斯巴鲁在造工用料上有了新的突破，并且秉承着一贯的全十四驱和高底盘配备，使之备受越野车爱好者的瞩目。傲虎的指导价在30万至35万之间，造型上仍然是简洁干练的外观，流线中带有跃动感，车身尺寸设计为中型 SUV 尺寸。在动力配置上有两种动力可选，分别为 2.5L 自然吸气发动机和 2.0T 涡轮增压发动机。朋友们可以根据自己的爱好选车，对推背感有要求的朋友就可以入手傲虎的涡轮增压款。傲虎的设计亮点在于强大的主动安全系统，这一次的主动安全系统及防碰撞制动、180公里每小时的时速内的自适应巡航，以及起步时在油门上的错误操作预防，三种主动安全措施为一体，当然还有各种警报和提示，大大的提高了行车的安全性，并且更好的防止由于驾驶员疲劳驾驶而造成事故的可能性。傲虎作为斯巴鲁的旗舰车，在性能上继承了斯巴鲁优秀的全时四驱和高底盘配置，使傲虎在多种复杂的路况下实力超群，在价格上也是在30万左右，容易入手。在安全性能上，傲虎很用心地将主动安全系统与自动巡航系统、发动机启停技术结合，功能可谓是相当全面。这么一款安全性和性价比超高的车，可是非常值得入手的。爱车的你还在等什么？